沈腾节目中与杨洋同框，意外的一个表情，像极了操碎了心的母亲。沈腾节目中与杨洋同框，意外的一个表情，像极了操碎了心的母亲。说到沈腾，相信大家都已经不陌生了，他是开心麻花团体中的一名演员，一直以来也是为喜剧事业所献身。沈腾现在已经成为了开心麻花的一个招牌了，也是成为了大家一看就会笑的一位明星。沈腾不仅是在演戏方面特别的扎实，他的人品也是很好的，在很多节目上面他都会照顾小辈，让小辈们有更多的镜头。在今年双十一晚会现场，传说中的两代校草师兄弟沈腾和杨洋再次同框了。说到军艺校草风云这个话题上，沈腾接连抛梗，自诩杨洋是校草，而我只是校草皮，我这个校草已经长黄了。